我是纽约地产丽娜，今天受屋主的委托来出售他位于长岛后花园大井的一处豪宅。大井呢是位于长岛，位于纽约皇后区和长岛的边界。那大井呢，它有着状元学区的美名。不仅如此，它三面环水，风景优美，有着大量的别墅，绿化率特别的高。地理位置上呢，离曼哈顿的中城，坐这个长岛火车 Long Island Railroad 大概需要半个小时，离我们父老乡亲最方便的去法拉盛开车仅需十几二十分钟。所以从地理位置上来讲，还有学区吸引着大量的高中产人士来到这里居住。那我们刚才看到的呢，是一个晚餐厅和一个起居室，这里是厨房和一个早餐桌，窗户和门呢是相当的多的，这样不仅提供了很多的采光，还可以欣赏到院子里的美景。这就是大门的入口处，这里是一个起居室。这个房间呢，我们叫它 powder room， 就是俗称的化妆室或者是半个洗手间。起居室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屋顶和墙壁呢，还有家具呢，其实都是屋主的私人定制。这个是我们大门走进来通往地下室的楼梯。那我们看到通往地下室楼梯的墙壁上，这些灯都是屋主私人定制的。这是地下室的泳池，里面有桑拿房和半个洗手间。在这里面洗完水之后呢，可以直接在地下室洗完澡。在这栋房子里的每一个洗手间和房间都有不一样的装饰，均是定制的。这是一个位于 basement， 是一个 party room， 可以在这里开 party， 是相当的大的。左手边呢还有一个 bar room。 地下室的高度呢是13尺高，是非常非常的高的，人大概的正常身高都在6尺以下。刚才这是一个健身房，那现在呢我们来到了二楼，这个 master bedroom 是一个主卧，主卧里面呢是一个套房，里面也有一个主人的洗手间。说到大井呢，咱不得不提的有一本小说叫《了不起的比尔盖茨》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。这小说的作者呢，他就住在长岛的大井。在那个时候20世纪初，那个时候大井呢就是一个典型的富人区。那现在过去100多年了，这里依然是以高中产家庭为主。这是一个主卧，主人的洗漱台。那我们提到大井的地理位置呢，它是非常的方便的，坐 Long Island Railroad 长岛火车站到中城呢也就30分钟，所以吸引着大量的优秀的人涌入大井，想要住在这里。那这个社区呢安全系数也是非常高的，像有很多的公园和海滨公园，包括一些运动场所，只有住在这里的人拿着 ID 才可以进入。那现在我们看到的呢是另一个小朋友的卧室，然
后每一个卧室里面都有一个卫生间和一个超大的 walk-in closet。 我们刚才提到了火车，那这里的高速线路呢，开车从495公路直达曼哈顿呢，如果不堵车的情况下，车程也就是在半个小时左右，所以是非常非常方便，需要往两地通勤的上班族。这是另一个小朋友的洗手间，刚才有说过每一个洗手间呢都有不一样的独特风格的设计。那大井这里的房产呢大部分都是属于独栋的别墅，所以才在私隐方面呢都是非常好的，每家每户呢都隔得有一段距离。这是两个男生的卧室，那这个两位男生呢就共用一个洗手间，大家看到那个门呢就是通往洗手间的。这是一个洗衣房，那洗衣服呢就在二楼完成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closet， 这是男生的 closet， 这是那个洗手间，刚才我们有提起过和刚才另外一个男生的房间共用一个洗手间，所以二楼呢是有四个洗手间。Thank you。 我们现在来到了后院，是不是私隐性很好啊？周围都有这个大树。那这个呢是因为当地的人都比较注重于自己的隐私，在开 party 的时候呢不会让隔壁或者后面的邻居看到。这是房子的侧面，这车库。丽娜帮助很多海外的投资人在纽约置业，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纽约的房产，请联系我吧。